大家好，我是中文讲师全美玲，非常高兴又跟大家一起见面了。那今天啊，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内容是汉语里面的词性。哎呀，说到词性这个单词，又有很多人开始头疼了。大家不要有这种想法。有些人会问老师，我们到底为什么要学习词性呢？ 今天我就告诉大家，我们学习词性的目的在于了解一门外语，了解我们的汉语和我们的母语到底有什么区别，或者是到底有哪些相似之处。只有在了解。 一门语言和我们母语有什么区别，有什么相似之处的时候，我们才可以更好的了解，更好的学习一门外语。让我们来举个例子，比如，我喜欢汉语，我那喜欢楚아하汉语中国어나는中国어를좋아한我就是代名词。 那代名词里面有什么呢？你、你们、他、他们、我、我们等等，对吧？那喜欢是动词，那动词它表示的是一种动作或者是一种行为，比较简单啊，什么吃、睡、说等等。汉语，嗯，它就是名词。那名词有很多事物、人物。 等等等等，场所、时间，对吧？很多。我们在这个句子里面，马上就可以发现韩语和汉语的区别。没错，汉语里面动词在名词的前面，在韩语里面会说나는中国어를穿的，한다，在前面，但是在汉语里面是喜欢在前面。没错。那我们知道了这个特点之后，以后就不会说。 我汉语喜欢了，明白什么意思了吗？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就让我们一起看一看汉语里面的助动词。我们来举个例子，比如我想学汉语，我哪想哈古싶达，学陪我达汉语中国어，我想学汉语。 那大家看一看这个想的位置，没错，它在动词的前面，对不对？所以以后大家在学习这个单词的时候，就可以知道啊，原来汉语里面这个助动词要在动词的前面。嗯，有一个这样的印象，就不会有语序上的错误了。明白了吗？那助动词里面有能、会、要。 等等，不是很多，大家在学习的时候就可以发现。好，助动词在动词的前面，记住这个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汉语的特点，明白了吗？那接下来呢，就让我们一起看一看形容词和副词。我们举个例子：你真漂亮，你多真充满罗。 漂亮也不大。那漂亮就是形容词，它是说一个事物或者是一个人物的特点，对不对？那真副词，那副词它就是修饰形容词或者是动词的。那大家可以发现一个特点，对这个句子，韩语的语序和汉语的语序是完全一样的。多充满也不大。 多你充满真也不打漂亮，怎么样？明白了吗？好的，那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看一看汉语里面的数词和量词。数词那就是表示数字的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。 对吧？那量词就是表示一个名词的个数或者是动词的次数。嗯，我们可以举个例子，比如说一个苹果啊，一个苹果，一个哈娜。苹果是仨瓜。那大家又可以发现一个特点了，韩语里面我们会说擦瓜哈娜，对吧？那汉语里面。 对，数词和量词是在名词的前面，所以是一个苹果，明白了吗？那接下来再让我们一起看一看介词，比如我在韩国工作，我哪在？哦的 o 的，s o 韩国韩国工作，一直哈达，我在韩国工作。 嗯，大家可以看一看这个在的位置，它在哪儿啊？对，它在名词的前面。韩语里面是한국에 o 但是汉语里面这个在在韩国的前面，我在韩国工作，明白了吗？这个就是汉语的特点，或者是和韩语的区别。 那以后我们在学习汉语的时候就会注意这一点，就不会有错误了。那接下来让我们一起看一看连词，比如我在韩国工作，但是我是中国人。我在韩国工作，刚才我们说过了，那는韩国에서一直한打，但是。 哥 n 那，我是中国人。我那是一大中国人，中国人。韩国에有일하지만중国인이的，但是它就是连词，顾名思义，它就是连接前后上下句子的。那比如所以，可是等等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看一看汉语里面的助词。 那助词本身呢，它不会有什么特别的意义，但是它在句子里面会起到一定的作用。比如，我是你们的汉语老师，我拿是伊达，你们的伊的，唐信子，罗布内，嗯，你们的的就是助词，喂。 嗯，老师，老师曾经你，所以在这里面有了这个的，所以它就表明了我和大家的关系，我和大家的所属关系，明白了吗？好，那助词呢比较多，比如的呀，或者是吗呢这些了，嗯，这些都是助词。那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看看感叹词。 感叹词就非常的简单了，它能表达你的愤怒、你的惊讶、你的高兴、你的悲伤，比如“哇”“哦”“啊”都是感叹词。好，那最后就让我们一起看看汉语里面的象声词。 我觉得韩语和汉语里面的象声词很有意思，举几个简单的例子，比如猫叫，猫叫，韩语里面是 y o n g 对吧？汉语里面是喵喵。肚子叫，韩语里面是咕噜噜，汉语里面是咕噜咕噜,噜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可爱？再强调一下，我们学习词性是为了了解。 我们的汉语跟母语有什么区别，以便更好的学习汉语，明白了吧？我觉得这种嗯思考方式呢，不仅在学习汉语的时候可以适用到，也可以适用到我们学习其他的一门外语。好的，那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我们下次再见吧。